界，这条路不能走。在会仙桥拦住他。把箱子打开，身上找到了。找活的。是。喂，喂，站住！Thank you.
须把这些文件全部销毁。自从《挺进报》创办以来，起到了很好的积极作用。它不仅宣传了我们党中央的政策，及时报道了我解放大军胜利的消息，而且还彻底揭露了国民党反动派的欺骗宣传，起到了教育和团结同志的作用。所以，绝不能仅仅因为个别同志的牺牲和流血就把它停下来。相反，我们要把它办下去，还要办得更好，要让更多的同志认清当前的形势和人物，让每一个人每一天随时都能够听到党中央的声音。那位同志昨天刚刚宣誓入党，我还是他的入党介绍人，没想到今天就牺牲了。朱云同志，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必须马上找一个人接替他的工作，你有合适的人选吗？你觉得陈依然怎么样？他以前在新华日报工作过，一直负责报纸的印刷和运送工作，经验比较丰富。陈依然，他的党组织关系还没有恢复吧？对，但他一直是以一个共产党员的标准要求自己的，他希望党组织能够重新审查他的历史，恢复他的党籍。如果不能恢复的话，他就申请重新入党。好，我马上和他取得联系，争取让他尽快展开工作。这一期《挺进报》的蓝纸我会重新刻好，下午送到他手里去，地点和接头地址不变。好。大灯又要出城啊？这还用问？肯定是上山剿匪去了呗。听说共产党啊在华阴山闹得特别的凶，还有个双枪老太婆，这专打敌人的后脑壳子，这枪法呀神了。这还有一个政委啊，叫彭永吴的，政府啊正悬赏捉拿呢，这个赏金真的数哦，金条。
敌人又开始上山围剿了。这是半个月前老彭同志进城取枪的时候为了伪造证件时照的照片，他让我把它交给你。朱云，你和老彭已经半年多没见面了吧？他说什么了吗？他说让你看完以后即刻把它销毁，以免给你带来没有必要的麻烦。别人又在悬赏捉拿他了，每次看到别人悬赏捉拿老彭的告示我就很高兴。朱云，这说明老彭还活着。苏总，今天早上共党把一箱子挺进包全部都被炸上天了，明天就是他们发报纸的日子，我看十九届的挺进包是出不来了。你帮我照顾一下光明，我出去一下。好的。好，谢谢你。副总，我们到晚了一步。我们赶到海盗船旅馆的时候，人已经跑了。你关我紧闭吧。一群饭桶。这件事儿到此结束，从现在开始谁要敢再放走一个共党，老子就枪毙他。周围的排查，茶楼、旅馆、商铺、邮筒都在查，就算是不吃饭不睡觉也要搜遍每一条街盘查每一个人。别说一张挺进报，就是一根针你们也敢挖出来。
这个杜宝成身手不错，他来多久了？时间不长。家庭背景调查过吗？调查过了，是个孤儿，从小跟着他叔叔走街串巷收蚕丝，上个月刚回南溪镇就被招了壮丁，被咱们解救出来之后，就一直跟咱队了。 没事了。嗯，你去把大嘴带啊。杜宝成，哎，杜宝成，南溪镇有一首民谣。 唱的是国民党抓壮丁的事儿，你听过吗？这首民谣在南溪镇流传很广，连三岁的小孩都会唱。国国当兵，嫂嫂下堂，爸爸起义寺，妈妈发狂。你龟儿要打打这轮一战，怎的我们家仆人？ 打响了。
掌握公署力量军令状，三个月内如果不能破获共党的挺进堡，不能剿灭华云山的游击队，那湘北只能自裁谢罪。政委，政委来了，带张飞撤撤。华阴山一战，湘妃全胜凯旋。杀一个！是。
彭政委，那首歌谣怎么唱来着？哥哥当兵，嫂嫂下堂，爸爸气死，妈妈发狂，发狂。你龟儿要打啥子擂仗？针对我们家坡人吗？哦，记住了。后边跟上，海林，该出发了。队长，你说，政委他会不会死？不会的，说不定他正在观音寺等着咱们呢。快走。队长，都问过了，战斗一打响就没人再见过杜宝成。观音寺不能去了，赶紧走。出去一下，干什么去啊？有点事儿。这么晚了，吃了饭再走。不吃了。喂，等会儿。来，拿着。孩子，现在外面乱得很，让妈提心吊胆的事儿，你可要少掺和。妈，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好。妈，那我走了。
开车。快开车，快！站住，站住！站住！我到家了，不想惹麻烦的话，就赶紧下车。亲您寒舍真是蓬荜生辉，哎，上茶。生女蓝诗雨，你的救命恩人。诗雨，诗雨，才怎么弄的？我想学。不了，朱组长来了，去检查。我不舒服，我想睡觉。快下去检查，你这孩子。朱云同志，说说你的意见吧。啊，潘书记，目前全国的形势是敌弱我强，但是在重庆并不是这样。我们现在要做的是，更好的隐蔽自己，麻痹敌人，尽量的多开展一些群众性的合法斗争。所以，我觉得在这个时候对敌人投机挺金炮不合适。洛阳解放，四平大捷，我解放大军的胜利消息一个接着一个，蒋家王朝彻底覆灭，那是近在咫尺。在这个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克服消极隐蔽的思想，以一个崭新的姿态去迎接革命高潮的到来。具体落实到我们实际的工作上，那就是我们一定要利用挺进报对敌人展开攻心战。潘书记，老徐啊，说说你的意见吧。我同意朱云同志的意见，潘书记，实施攻心战不仅要有具体的对象，还要有一定的关系和渠道，采用适当的方式，只有这样，我们所进行的分化和瓦解工作才能取得效果。可目前我们不具备这些客观条件，我认为时机还不成熟。那就把挺进报直接寄给西南军政长官顾绍廷。这我觉得完全可行啊，只不过在针对国民党军政官员这些特别读者，我们一定要谨慎行事。从信封到笔记，一直到邮寄方式上，
我们都要周密的安排。另外呢，我建议在投寄给这些人的报纸上再加点攻心的内容，就写识时务者为俊杰，弃暗投明是英雄，再写上准许将功折罪，让人改过自新。潘书记，好了，这件事儿我会派人去办。哎，对了，送报的同志什么时候到？已经超过规定时间半个小时了。不会出什么问题吧？